往后面贴多少？5万毫米是吧？我给你5万毫米。好，在这个位置。我回去打2块钱。那就往后面推嘛，整体的往后面推呀，加5万毫米嘛，固定的往上加嘛，你量在承认固定往上加，起点位置，起点位置你固定往上加，因为开始人也在动加，不用加嘛。